这是发生在某一天骑车下班的途中，一开始也没什么异状，哼着小曲，想着晚餐要吃什么的时候，一个突然间，摩托车就是像这样一直冲冲冲冲冲冲，像极了一匹脱缰的野马，耳边还不断响起伍佰老师的那一首。最终 ，Hello， 各位大家好啊，又见面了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别忘了帮我们按下订阅跟开启小铃铛哦。最终当然还是有回家啊。你说比起修车，更想知道我怎么回来的？你就这么想知道吗？各位要知道，我们台南最漂亮的风景是满街热心助人的朋友。只要你在台南有困难，基本上勇敢的说出来，就会有人来帮忙你。没错，我们台南人就是这么有人情味。那你可以借我一点钱吗？喝啊，卖脑啊，赶快一起来判断问题是什么吧。大家可以看到后轮这边就是整个咬死，但是似乎不是刹车来鳞片造成的问题，于是先怀疑传动的部分。那毕竟是第一次拆，果然是没这么简单就起来。我用了5成的内力，依然是不动如山。各位这时候先别急着用撬的，还是先检查看看是不是有螺丝没有拆到。检查了一下，应该是都有拆到。这样子的话，就只能使出绝招了。转场。好的，在我奋战了一阵子之后，终于是拿了下来。可以看见这边就是传动的部分了。接下来转动看看，应该就可以知道是谁在搞怪了。我靠，这边也是转不太动，但是比轮胎好转很多。都谁在骑的啊？毛病这么多。在前面的这个是普利盘，没错，就是我现在在摸的这个。我转动前普利的时候是蛮顺的，虽然还是会小卡一下，但是到后面离合器的时候，我就怀疑是后离合器的问题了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把这个地方都是卡住了，有没有？但是奇怪的是前面这边可能真的是没有问题，就是这个地方卡住。所以我们这个也要拆起来看看是怎么回事，才有后续的答案。对，接着就准备气动扳手，开工吧。都忘了前面也要拆才好拿起来。那这个就是离合器的部分，简单的说就是引擎转速提高后，离合器片会因为离心力而被向外甩开，离合器贴合并带动碗弓。由于碗弓与后轮连接，所以后轮也就会跟着旋转。摩托车就是这样前进的。可是除了离合器片磨光外，好像看不出哪里有什么问题耶。研究了一下，才发现离合器的其中一个角有问题。我也是看了一阵子，晃啊晃的，才看见有断掉的弹簧掉下来。可以看见这只角，我用手就拨出来了。正常的情况下是不能被简单拨出来的，其他2个则是都很正常。大家都在看你要玩多久。
看来就是离合器的问题，没错了。我这三脚猫的功夫，偶尔也能派上用场嘛。那么接着就出发去买材料吧。好的，我们很快就把零件买回来了。大家都在看你要拿多久。OK， 拿了老半天，终于是拿出来了。我们接下来就拿新品跟旧品比较一下。从外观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啊，这离合器片都磨光了，这也表示我有很努力的在骑车啊。对比没有问题的话，就赶紧装回去咯。装完就差不多可以收工啦。没事没事，这种情况难免都有，这样就差不多装好了。OK， 这样试起来就相当正常了。接着再把外面的外盖锁回去，就差不多完结了。耶！装完当然要试车啊，不然下一次换成上班的时候再购咯，就真的笑不出来了。发动后没有继续唱着冲冲冲的歌曲，应该就没有问题了。接下来我们就骑出去办点正事吧。那么我们这期的分享就先到这边了，有什么想法或是想要补充的，都欢迎留言跟我说哦。那么我们就下部影片继续再相会了，拜拜。